每个男生手机里面一定会有的 APP， 来，阿比跟你讲，不需要怀疑，每个男生手机里面一定会有的第一个 APP 就是 Telegram。Telegram 这个东西咧，西北厉害，生意人可以在里面学投资，学生可以在里面教功课，而像我这样的宅男咧，就可以用来看学妹的 video 咯。正所谓学妹创业，我们这些做学长的一定要支持的嘛。里面你要什么要 button 的 video 都有，录土路熊还是录白白都有，最重要是因为它是 free 的。哎哟，看到我都湿了咯，我是讲湿了眼眶，你不要想歪啊。再来第二个 APP。就是交友软件，管它是单单听的时候还是什么，只要里面有 Android 的，我们都会下载。然后呢，24小时在那边 swipe right swipe right swipe right， 睡醒 swipe 八边 swipe 打飞机 swipe。哎，美女，一个人啊，你要吃香蕉吗？我们一直 swipe right 是有原因的，是因为我们很想遇见我们的 Mrs. Right， 没有错的吗？再来再来再来，三个 APP 就是 VPN 咯。现在封城时期，每个人都很想出国玩，去看看外面的世界有多美。当然，像我们这种宅男嘞，也是希望可以出去看看外面的世界啦。李白曾经讲过，正所谓外国的月亮比较圆嘛。有了这种 VPN app 嘞，我们就可以随时随地换去外国的 server， 看一下外国的球到底有多圆啊。是讲足球啊，你不要想歪啊。最后，向大家推荐宅男必有的 APP 就是 PrimeBob APP。这个 app 嘞，让你炒币的时候嘞不会亏钱。它的机器人呢，24小时都在运作，不需要睡觉。机器人运作速度嘞和反应都比人快几百倍，最重要的是他没有情感，他不会感到害怕或者恐惧，他们就会跟着设定的系统操作。最后，他的容量呢特别大，机器人呢每秒可以处理到几千兆字节的数据，准确度高达99.998%。好了，这期影片就到这里啦，还想看更多关于马来西亚人奇奇怪怪的本灯，且订阅三个水笔匠，按赞分享，我们下期影片见，拜拜。有兴趣的配线友，请马上私信我们，让你最低价格获得最高曝光率。喂，你叫 emo， 哎呦，还要讲咩？炒币又亏钱了咯。哇老，什么年代了，在炒币当用 PrimeBot 的啦。哇，什么来哦？你看 PrimeBot AI 有个机器人西北区哦，它可以帮你自动交易、监控市场，还有避免人为措施。最厉害是啊，当 customer 有制定那个保守原基金的策略的时候啊，这个机器人会有效分配你的资金投资，还有风险管理。哇，这样劲啊！再推荐别人，还可以获得$75的奖励哦，还不快点去下载？